啤啤做奶妈，孤儿马仔不再孤单。在上个月24号，在英国达特穆尔国家公园出世几粒钟，爸爸妈妈已经不在身边了。你那时候还脱水晕了添，不过不怕，有我做你奶妈。多谢你啊，真是好光啊。这只啤啤奶妈当然不懂喂奶了，照顾马仔的其实是德文郡一家马类护理中心的人员。当日救援人员将马仔送来这里，就摆只啤啤做他代母。虽然到现在都找不到马妈妈，不过有啤啤奶妈陪住，马仔现在已经可以漫步了。